小伙进厂参加水电工面试，要求月薪5000。老板打量了一番小伙子，二话不说，把他带到水管漏水的地方，指着墙上漏水的水管，对着小伙子说：如果你要是能修复漏水的水管，就能够顺利的入职，假如不行，那就免谈。那么小伙子到底能不能够修复漏水的水管呢？接下来往下看。经过一番尝试之后，小伙终于找到了解决的办法。只见他在3通管左右两侧以及中间的位置分别标记出记号，并沿记号的位置使用角磨机对方管进行切割，并去掉方管多余的位置。完成之后就做成了视频中的样子。同时组装出一个小一点的能伸进 PVC 管中的切割片，安装固定在电钻上，可以看得到能巧妙地伸进墙中的水管进行切割，如此便能把漏水的管子取出来了。然后对着其中一根短的圆管进行不断的加热，迅速地插入另外一根水管。通过加工之后，可以使插进来的这一根水管变得稍微小一点，能够刚好的安装插进墙中的水管中。确定好位置之后，标记出记号，切去多余的位置，再次插进墙中的水管与之拼接，而在墙外安装放进3通管。同时在管子左右两侧标记出记号，切割加工出2根大小长度一样的圆管，拼接安装在3通管左右两侧，与墙上两侧的水管对接在一起。确定好了3通管的大概的轮廓，剩下来的操作就好办了。把3通管连接起来的水管分别拆下来，在圆管与圆管之间涂上胶水，继续安装连接固定。与此同时，对其中的一根水管进行加热，插入一根水管，使其长大。按照同样的办法，需要加工出2段大小一样的水管。这2段水管作为连接3通管左右两侧以及墙上的两侧水管。从小伙的操作可以看得出来，不管是3通管左右两侧，还是墙上的另外两侧水管，还是稍微大一点，因而还需要进行加热，放进其中一段水管挤压，使其接口位置稍微变小一点。当所有的水管配件加工完成，在接口处涂上胶水，就能够巧妙地把3通管与墙上水管连接固定在一起了。看完了小伙子一番忙碌的输出，站在旁边的老板也暗暗点赞，看来这个小伙子还是有点手艺的。